我有办法。妖的身上都有妖印，像活的痣一样。你敢不敢让我们验明真身？妖姐，怕了吧你？你敢吗？我敢，只要你不误会我，我就敢。安心了吧？这不关他的事，全是我的主意。我还有一个办法。你还有完没完？狐妖要保持人形，必须要吞噬人心，所以镇上才会死了这么多被挖心的人。看你还没完没了了。没事，小队呀，这叫什么事儿？你什么时间呢？你的意思是，如果那个女的没有人心吃，就会露出原形啊？啊？那我们就陪着小薇姑娘，看她不吃人心，会不会原形毕露？哼，不要你们知道。你们是错的。哎，他们怎么回事啊？对呀，进去啊！我明白，你是为了关心我。对不起。你应该说对不起的，是小薇。是我对不起你，姐姐。我知道你为什么会怀疑我是妖，因为你怕我抢走王大哥。可是，我真的是很爱他。但是你不要误会，我不会跟你抢的。你们就收我为妾吧。求求你，小薇，起来说话。佩蓉姐，求求你。小薇。王夫人只有一个，你今天应该很累了，小柔啊，在送小薇姑娘回房间。小薇姐，